号上海魔都制造音乐节上，周深带给了大家一场豪华的视听盛宴，一场周深和生迷们的狂欢现场，又燃又爆，感受舞台王者的尽情挥洒，很多歌曲都有现场大合唱，太有感觉了。看生迷们的手腕灯，一片蓝海，震撼人心。生迷们不畏艰辛来到现场为周深加油，因为永远相信周星星永远是最亮的那颗星。说实话，这一次越来越多的事情的经历，让我开始珍惜，更加珍惜每次跟你们遇见的机会，也开始不吝啬自己的表达吧。谢谢你们，我爱你们。想的是什么吗？因为当时风太大了，我也想我的刘海可能保不住了，但是就这样吧，就觉得一切都是注定的。刚才随着铃芽去到了他的铃芽之旅，但是我真的没有想到自己会有一个旅程当中，周深之旅是为了与你们相遇，所以非常感谢你们能够出现在这里，或者是你们能够在自己需要的时候或者是不需要的时候都能够想起一个叫周深的歌手。周深，谢谢你们，谢谢谢谢。周深在魔都制造音乐节上的表现真是太惊艳了，从铃芽之旅开场，接着 Ruby 触不可及，化身孤岛的鲸，若梦忘，花开忘忧，不想睡，唱到这里的时候就要说结束了，后面又唱了人事，最后唱了大鱼，一共十首歌曲，从50分钟延时到70分钟，能去到现场的朋友真是幸福美满了。好久不见，你们好吗？除了好久不见之外，刚才在唱那首歌的时候，刚才有一句歌词不是或许就这样吧。你们知道我脑海中想的是什么吗？因为当时风太大呀，我就想我的刘海可能保不住了，或许就这样吧，就觉得一切都是注定的。刚才随着铃芽去到了他的铃芽之旅，但是我真的没有想到自己会有一个旅程当中，周深之旅是为了与你们相遇，所以非常感谢你们能够出现在这里，或者是你们能够在自己需要的时候或者不需要的时候都能够想起一个叫周深的歌手。周深，谢谢你们，谢谢谢谢。那接下来这首歌也希望你能够喜欢。你们猜能猜到什么歌吗？什么什么飞剑？我没有这首歌。这首歌我觉得也是很多我想说的吧，跟我们人生很多时候会绽放像花朵一样，但是我觉得最美的事情就是我们的相遇。希望你们喜欢这首 Ruby 啊，谢谢。Rain falls 1,000 times, long for praise.
风吹得他的刘海乱翻，但他依然帅气十足，歌声更是让人陶醉。即使大风呼啸，周深的现场演出也是稳如泰山。他站在舞台上就像一个大魔王，用澄澈天籁的歌声温暖治愈着每一个听众，真是太好听了。听周深在现场唱歌真的是一种享受。很多第一次现场听周深的朋友给出的评价都会是震撼，我觉得这已经很能说明问题了。周深的现场很稳，而且他也足够尊重观众，他会用心地对待每一场演出，不光是因为他有能力产出优质的作品，还因为他现场演出的质量非常高。周深很注重对歌曲细节的处理，听周深唱歌真的是一种享受，相信去现场的小伙伴一定可以收获不错的体验。昨天晚上上海魔都音乐节演出完毕，周深在路上发了微博，还在关心米子们的路上的安全，太暖心了，这样的周深会有谁不爱呢？如今我也想不起曾经珍惜的回忆，我是就这样的，或许就这样那么遗憾的，我已征服所有的自己，这样吧，或许就这样了，多么想让你听见这个破碎又顽强的心。